对什么样的产品他才会买嘛，要做到什么样的程度，要做那也是你就是特设定的你的目标啊，你的目的是要卖掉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你的目标就是你要把公司经营超怎么样怎么样嘛，对不对？那这样的话你才大家才努力去把这个达到这个目的啊，要多少资源，要花多少时间，你想花多少两年三年都没有关系，对，但是你就是把那个东西架起来嘛，做成说我这个公司就是一个产品，这个产品就是符合你的需要，这外面这才有人家才要买嘛。那你不能说你不能说这个都没有，然后你只有想说哎、欸、我们就是要卖给人家。他是人家 OK， 你觉得我是有往这方向去走，对可是就是 sorry就是 in general 是有往这个方向去走，只是说就是这个现在这个产业的变动速度太快，那它的需求可能今天是这样，明天只要有一个新的问题出来，它整个需求就是大翻盘，所以基本上它就是说，那我先不要跟大家讲说，哎，我想要被买，然后但是我往这个方向走。那有些事情他就在管理层或者是大家可以感觉出来，可是问题就是大家他因为他没有讲出来，然后整个 policy 跟整个那个组织没有往那边切，所以大家没有办法帮他。没有关系，你当公司 owner 的话，你要怎么做都 OK， 但是你不要让下面的人在乱猜，对哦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心里想说我就是要卖给人家，但是我有步骤的嘛，对不对？你现在我们要做到那里，那让大家知道说我们现在的状况应该做到那里这样子嘛，然后再过来要怎么样，对不对？那你自己想啊，你都是你自己在操作的嘛，对，你不要让他知道也 OK， 但是你一定要让他们清楚说，那你现在明年你要做到什么样的程度，明年要做到什么程度，对不对？就是没有一个不能没有一个 planning 这样。对啊，你不能讲说，哎、欸，我说变来变去，变来变去，那你从上面就变到下面，怎么有可能？对啊，这个变动的 management 是你耶，所有下面所有的员工没有办法，因为你看到的变动跟我们看到的变动很不一样啊。对啊。那我们没有办法，假如我看到变动，你没有看到变动，你会同意我改吗？你会不可能嘛？对。所以你一定要很清楚，那你不要让我们所有其他公司每一个都好像是董事长一样，这样怎么搞？也完全没有方向。不可能这样子做，你一定要很清楚。哦，那你外面呢？外界环境变动，那个是暗生的，你这是一定的嘛？那很多是 management 是你要做的嘛，对不对？你要怎么看？你要怎么你哎，这个变量那个变量，那你要从那个地方找到那个根本的那个 pattern 对啊。可是你不能跟人家讲说所有的team全部都是 uncertain， 所有的事情都今天这样明天一定会改变，那你这个 business 在干嘛？你要回过头来想想说你这个 business 是干嘛？你真的需要你真的有能力去管理这个外面每天都不一样的东西，那你这个企业要干嘛？你怎么活下来？好，那 OK， 我可以懂这个情况。那如果说，比如说今天做到六月以后，忽然发现市场上有个超大的变动，那个 planning 要重做，那我要怎么办？就一个企业来讲的话，就你在这个 field 上搞那么久，好、哦，如果说半年以后的趋势你都看不清楚，我看哦，你这个位置你是很危险的。你一直不可能哈，不可能说，所以为什么说人家说你到一个 top management 的最重要的是什么能力？最重要的是 conceptualize 的能力。好，谢谢。就是那概念性的能力，所以概念性的是什么？就是这样啊。你看到很小的东西，你就看到大的 picture， 这概念嘛，你要有那个，你要有形成那种概念。conceptualization。你。conceptual 的那个 community 嘛，啊你都没有那个说，那你这个 business 怎么弄下去？一定是这样，人家看到这一点，看到三点的时候，你啊，这个方向已经在这个地方。那你要等到说，实际上
已经你的问题已经讲到你的头壳，你才讲啊，我有问题啊，那个公司就倒去啊，对不对？所以 to sum up 就是去整理一下，所以基本上你做，所以 top management 的可贵就是可贵在他有那个要这样的能力嘛，他三种能力啊，管理的人 conceptual 的 capability， 啊，再过来这个 human 的人。对人的那个能力，再过来就是你的专业能力啊，就是三个能力，基本上就是三个能力啊。那你做上面这个上面的人的话，15% 是专业能力，那个差不多一半的能力是human 的那能力啊，再过来就全部都是conceptual。对啊，所以这个部分一定是一个 top management 一定是最。critical 最 valuable 的那个能力就是你要有那个概念性的那个能力，看到看到为什么人工这个也没来，那个也请假，然后你就马上要感觉到说我是不是我是不是有问题或者是什么样的，你不能碰到说他大家拢跟你罢工啊，你讲咱滚得来啊，那你怎么搞呢？你这个企业怎么经营？不可能这样子，很多老板是员工丢了辞职才知道这个员工也特别爽。那很闹，就来闹了。那你这个主管怎么干？你就是你部署，你每天都不了解他的状况怎么样，然后他一定要出了问题你才知道，他一定要跟你 argue 你才知道他的问题。那你这个主管怎么干下去？